不是，你听，哎呀，你打来电话了，你看，小四，不行，喂，哥，哎，哥，哎，哥，哎，到哪儿了，哥？我啊，我告诉你啊，我的朋友里边就属你有头有脸，今天这盖你不接，我家全家都受憋呀。不是，你到哪儿了，哥？哎，是事儿啊，我跟你说啊，我现在啊，我有点憋，你憋，憋车呀？啊，哎哎，对不起。 您拨打的电话线路有点憋，请您稍后再拨。不是，什么玩意儿啊 ？Sorry, say down, please. One, two, three, go. My God, goodbye. 你给他整两句英文，还听不懂的样子。媳妇儿，你这是干啥呀？啊，我跟小四儿是多年的朋友，不是。 我给小四儿还是我的救命恩人呢，什么恩人呢？哎，你这咋不承认了呢？哎，8岁那年啊，我们哥俩去野湖里游泳，我一个猛子就扎下去了，咔就打在那石头缝里了。就在我快要憋死的时候，是人家小四儿把我给薅上来的。可拉倒吧！人家小四儿都跟我说了，那年你俩去游泳，小四儿一个猛子扎进去了，他自己上来了，裤衩落里了。 后来人家捞裤衩的同志把你捞上来了，哎，对呀，这不矛盾呢？怎么的？不是，没有他哪有我，没有我哪有你？啊？那不，啊？别，我跟人说。喂，哎，喂，哥。对不起，您拨打的线路继续憋，请您稍后再拨。别，我 ，sorry， 干啥呀？整不了你是不？不是。 你这是要干啥？我想让你去干啥？你干为啥不想让我去啊？你啊，凭什么你总去啊？啊，我跟你说，前顺风，你就是个傻子。你老拿人家当朋友，人就把你当傻子呢，知道吗？不是，小四儿本来就是个傻子，怎么能把我当傻子呢？啊，那你俩就是对傻，我告诉你，前顺风。不是我跟小四儿不是那种人，不是那种人是吧？啊，行，今儿个你现在就给他打电话，你就说咱家也办喜事儿，哎，你看他来不来？行。哎呀，我咋跟人家说呀？你说你废物玩意儿。喂，哎，三儿啊，哎呀，嫂子我搁手机在你手呢。啊。 那我就放心了。他也吓人了。啊啊！那个事儿啊，我你哥过不去了。咋的呢？那个今天我们家孩子呀，办满月酒。啊！那你们办吧，不用来了。看见了吗？这就是你的朋友，这就是你的发小啊，这就是把你当裤衩子捞上来的救命恩人。哎呦，别闹，我有点蒙圈了。不是，这人直面不知心呢。小四儿咋是这样的人呢？不对，媳妇儿，你肯定你这话说的不对呀。你咋能跟他说咱孩子办满月酒呢？他能信吗？怎么的？ 咱家孩子办满月酒，他怎么就不相信呢？你说这话说，街坊邻居谁不知道啊？你那块地根本就……钱顺风。不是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你啥意思你啊？我没那个意思，我是说你就不应该撒这个谎。我要不这么撒谎，我要不这么骗他，他能信吗？啊，他能来吗？哎呀，你说这……哎哎哎哎，哥，哎哎哥，这哎，那什么。 告诉我啊，你家住几单元几号楼？我用最快的速度，我跑到了你家啊！没了你，喂喂，四儿，喂喂，四儿，你听我说啊，东西太多了，你快下来吧，你快点下来接我。现在有点蒙圈，请你稍后再拨。嘟嘟嘟，你就整吧，那也不能怪我呀。你让我这脸往哪儿放？干啥玩意儿啊？ 还孩子办满月酒呢，还这什么玩意儿你啊？来，你生个孩子，我看看。来来来，现在就生。我现在能生吗？你什么呀？你让我在朋友那儿怎么混呢？你还孩子？哪儿来的孩子呀？我不也是为了你好？你可真累死我了！你还孩子，抱着吧。人家来了，你说咋？你这回你必须得，你给我弄弄哥。来着。
太辽阔。收点，收点声，兄弟啊，你咋来了呢？还我咋来了啊？你说你家孩子办满月这么大事儿，你咋才通知呢？啊，不是，哎，你说你俩认识的时候背着我来的吧？啊，结婚的时候背着我来的吧？生孩子这也背着我来的吧？我家今天不揭盖，你家孩子还出不来呢吧？什么玩意儿？不是，兄弟啊，兄弟，你冷静一会儿啊，你听我给你解释啊。我跟你嫂子呀，最近工作都挺忙啊。这个孩子呢，是我们俩百忙之中抓空生的，啊，谁也没通知。拉倒吧，你就是没看得起我。没有。来，哥，反正你看不看得起我，我东西都带来了啊，看着啊。孩子一岁到两岁穿，三岁到五岁穿的啊。哎，那个，冒昧的问一下，男孩女孩？男孩。女孩，你猜，猜不着。男孩女孩生个好孩子啊！这样哥，我向你保证，你这个孩子啊，从小学到大学啊，接送问题我包了。哎呀，你看看啊，四儿啊，来来来，这才是我的朋友，是，这就是我的朋友。嗯，回屋吧。给孩子喂奶 啊！走了，咱去参加揭盖仪式。我站着。什么玩意儿？我来干啥来了？干啥？孩子满月这么大的事儿，我那揭盖咋比呀？我告诉哥，我家马桶盖都让我给扔了，以后我家马桶不用盖。你别扔。来，那我先看看孩子。哎呀呀呀呀！事儿，那什么，孩子小，有点认生。要不你遥望一下子呗？对对，老远看看就行了。啊、对，仪式感还挺强。那个，你说这孩子长得像谁呢？嗯，眼睛没我眼睛大。啊，眼睛没我眼睛小。长得不咋像我。啊，长得不像我，那像我。那也不可能啊。看这孩子的长短长得有点像我哥。那个，这宣呼劲儿还像我呢。哎，说这孩子咋不哭呢？哭。喂喂，看出来了啊，像我哥。当年我从河里把我哥捞上来前，他也是这么哭的。哎呀，我看看。别，来客人啊！风大。爸回来。老头。不认识了，小四儿啊！哎呀，万叔啊！哎呀，我去，太尴尬了，不尴尬，更尴尬。你小子这一晃多少年不上我家来了？不是，范叔，你得听我解释啊！你说你这不搬新家了吗？嘎子罐也不用我往上扛了，煤球也不用我摆了，米和面也不用我往上抬了，我来多给你添麻烦。你就是给我家干活的呀，别来这套，你就是不想你范叔了。你看我这不来了吗？来了就好，来了就好，是不是？到，给沏点茶。哦，沏茶沏茶。对，冰箱里有西瓜，你给，你没事抱这么个玩意儿干啥？干啥呢？你这是什么爱好啊？啊？怎么了？你扔孩子干啥呀？孩子？没摔坏吧？没，没事吧？没事。哎，不对，这事儿不怨我。我跟你说啊，你小子不像话。咱们俩好不好？咱们爷们这个关系，你娶媳妇生孩子你都不告诉我。我这样谁嫁我呀？不是你这不胡说吗？你要没娶媳妇，那孩子谁给你生的呀？我二姐生的。啊，你二姐给你生的。不是，什么意思啊？我说范叔，你咋还没听明白呢？今天他俩孩子满月，我过来喝喜酒来了。这孩子他生的。范叔，你都不知道啊？不知道啊。来，哥，你过来，来啊！哎，事儿，哥，你对我是真好，是吧？你生孩子这么大的事儿，连你老丈人都没告诉你，先告诉的我。
你是我亲哥呀，你哥呀，对，咱俩的关系是朋友的情谊呀，比天还高，比地还辽阔。哎呀，阿美乐，阿美乐，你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爸爸，这事我糊涂了，是怎么回事？你给我说明白。是这么回事儿啊，那小四儿他家不老办事儿吗？一整让我们家钱放水底下，我就不乐意让他去，我编出来的，爸我煎不？这才不是你编的呢，这主意准是钱顺芳出的。钱顺芳，你给我过来！哎哎，哎，你等会儿啊！来来来来，不是，爸，怎么回事？爸，不，这事儿是这样，他今天四儿让我去他家参加个仪式，我媳妇儿不愿让我去。我跟你说，哎。咱别忘了本啊！想当年，咱们住棚户区的时候，你俩出去忙生意，家里那活是不是都是四儿帮我干的？是是是。今天你对人家这样，我跟你说，二米粒儿，好好教育教育你老公，真心的交几个朋友吧，别到老了那天变成个孤家寡人呢。不是寡妇的，咱什么时候喝喜酒去？喝什么喜酒？这孩子傻呀！看这孩子们，四方的。这孩子确实挺炫乎啊。你们俩就这么交朋友啊？啊，爸，这事儿不怪顺风，是我出。我就这么教育你的，对不对？没有，爸，你别生他的气。这事儿主要是怨我，最近吧，我工作压力挺大的，就老跑他那儿跟他喝酒去，就他才不让我。钱顺风，哎，我知道你小子有点心眼，哎，但是心眼别往朋友身上用。朋友是什么呀？朋友的情谊比天高，比地还辽阔。三叔，这事儿不赖我哥我嫂子，喂，事儿啊，就怪我了。哥，哎，你说我俩是从小光屁股一起长大的吧？那还用说吗？后来我俩就一起穿上了裤衩，再后来你穿上了裤子，你看你现在都穿成什么样了，我依然穿的还是这条裤衩。差距太大了，我怕呀，我怕这差距越来越大，我们之间的关系就越来越远了，所以我就琢磨着，隔三差五我弄点动静，为的不是别的，哥，我就是想多和你见见面，多和你聊聊天儿。我想让你记着，在你的朋友里边还有一个没有出息、没能耐的小四儿啊。兄弟，朋友的情谊呀，比天还高，比地还辽阔。那些岁月，我们一定会记得。四儿啊，哥不对啊，哥不配当这个哥。哥，你说啥呢？你一辈子都是我哥，这样这个满月酒喝不上了，我先走了啊。哎，四儿。别走啊，还干啥呀？那个满月酒喝不成，咱朋友的酒可以天天有吗？这么的，嫂子请客，咱喝酒去。爸，你也去。我也去啊。走啊。那我也去，就不用你请客了。啊？怎么的，爸？你要请客啊？我没钱。没钱？你说啥？我有朋友啊。啊？啊？朋友。老王，在家干啥呢？没啥事儿啊，没事儿你就请客吧。今天我们家有喜事儿，要举行一个盛大的仪式。什么仪式啊？哈哈，接着。